我现在已经离开巴基斯坦了，聊聊我的经验教训吧。我是在拉合尔机场入境的，出了机场后呢，会被机场警察拦下，他们会需要登记你的护照、签证以及酒店信息，然后他们会告诉你说，你只能乘坐他们指定的的士前往你的酒店。那么这是他们换着说法赚你钱的方式。为了没有后续的麻烦，你就答应他们吧。价格如果你觉得太离谱的话，也可以砍一砍价，砍不动的话，那就认了吧。在伊斯兰堡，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住酒店、出行都没有什么大的问题。但是如果你要拜访白沙瓦的话，建议你是有认识的当地人，因为在白沙瓦住酒店是一件非常麻烦的事情。很多酒店需要你去警察局开一个无异议证明，但是如果你去警察局开无异议证明的话，警察局会说他们得安排一个警官跟着你，那么跟着你肯定不是免费的，你会要另外付一定费用，费用是多少不知道，肯定不便宜。所以呢，为了省去这笔费用，最好是有认识的当地朋友住他们家，这样的话你的出行就会方便很多。卡拉奇的话，最好也是有认识的当地朋友在机场来接你，因为在卡拉奇机场有一个专门的中国国民登记处，在那里会登记你的护照信息以及接你的人的身份证信息。如果没有人来接你的话，那么他们是不会让你出机场的。因为在登记处有写着说，你一个人出行的话是要安排防弹车以及保安的。那么如果你有认识的人来接你的话，那么就很顺利的可以出机场。在巴基斯坦旅游的话，主要是要注意一下拉合尔的警察，以及白沙瓦的警察，还有卡拉奇的警察，这三个地方的警察得稍微对付一下。伊斯兰堡倒没什么，因为伊斯兰堡被认为是一个安全的城市。那么祝你们在巴基斯坦旅途愉快吧。